他来了，他来了，他接到稿子就来了。大家好，我是祥子。范冰冰蓄水动作很频繁，最近又在一次采访中提到了自己的前男友李晨。范冰冰在采访中说，自己很感谢李晨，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人。当时出事后，李晨和范丞丞都因为他的原因工作受到很大影响，也许是想保护自己爱的人。范冰冰说自己唯一能做的就是远离他。当初李晨和范冰冰选择分手时，不少人都指责李晨是个渣男，在女友最艰难的时期选择离开。面对这些骂名，李晨从来没有解释过什么。如今看范冰冰的口吻，应该是她主动和李晨分手，不想耽误她的事业。网友看到她的这个说法还觉得有些惋惜，当初两人和平分手是真，痛苦难过也是真。分手后，媒体还拍到范冰冰和李晨约饭，关系确实是非比寻常。会公开吐槽张馨予的李晨，也未在分手后说过范冰冰半点不好，两人一度到了要谈婚论嫁的地步，估计当时不少好友连份子钱都准备好了，但他俩说散就散了。弟弟范丞丞毕竟是和范冰冰有血缘关系的亲人，不可能做切割，现在姐弟俩在微博上还是有正常互动的。如今李晨和范丞丞的工作都已经回归正常，不知道这对被迫分开的恋人以后会不会破镜重圆。不过范冰冰对于自己的所作所为倒是没有太强的歉意，她说人不可能一辈子不犯错，似乎她将自己的负面世界简单概括成了一件错事。说起来，小八又要阴谋论了。范冰冰想要复出的意愿不是一天两天了，她参加时装周和各种活动，还多次登上各大杂志的封面，一看就是想从时尚圈撕开这道口子。但时尚圈的影响力毕竟有限，她始终没有获得太多的关注。而影视行业如果用范冰冰，风险实在太大，导致她现在的复出进程相当缓慢，一直都没能挤上热搜的范冰冰，现在在采访时提到李晨，不得不猜测她是想要以此来博噱头，毕竟这是她身上存在的最有话题性的人物了。如果想靠作品开路，对范冰冰来说还有难度，她和高云翔主演的电视剧《赢天下》恐怕难以见天日。中间传出了 AI 换脸的消息，但这样的情况恐怕是观众无法欣赏的。还有一部国际大片《355》也要拖到2021年才能上映，那时候娱乐圈又变成了什么样？还会不会有范冰冰的一席之地？谁都不能预估，除非范冰冰和黄轩主演的电影《他杀》能早日上映，那他还有扳回一城的可能，不然他也只能一直靠自己残存的那点人气和与前男友的话题来获得一点大众的关注了。范冰冰目前的处境是咎由自取，但是为了保护李晨而选择与他分手的做法也很有范爷的风格。如果事业无法有更多的发展，那么还是祝福范冰冰能在感情上有新的收获吧。 And 他走了，他走了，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